来引带阮。当阮拄着困难的时，你要为阮开路；当阮软弱的时，因为你的关系，阮会当定心性命得到突破甲勇壮。愿上帝你帮助阮，互阮更加明白，通过你的话语来明白上帝你的心意甲智慧的心。恳求上帝你帮助阮，伫世间的年日，讲长无长，讲短无短，凡事拢伫上帝你的心意内底。恳求上帝你甲阮开路。同心祈祷，靠主耶稣的名来求，阿免。人的一生中间，拢有真侪无相款的经历。今日阮真欢喜，大桥教会有机会来到伫咱中间，含咱做伙分享上帝安怎样来启造伊的殿，互阮会当更加体会到即款的恩典。阮嘛详细要伫即个所在来含咱做伙分享。阮有一个短影片。邀请咱会当做伙来了解大桥教会的建堂吼。声音搁较大声一下吼。大桥教会伫1994年11月20日伫上帝恩典中来起造即个所在。阮具体伫即个703项的即个项内底吼，但是上帝互阮一个异象，也就是东桥地区基泰有一个新的愿景，就是爱来做新的起造。上帝伫互阮伫2019年，互阮同齐拢有领受即款的异象。对2018年，阮就开始运作。后来因为一寡关系，教会来卖出，但是阮所要买的所在无买到，所以阮就伫迄段时间，将近4个月中间，伫即个活动中心吼，完成的即个大桥即个安康里啦吼，安康里的所在。伫迄个所在嘛，得到上帝固守，嘛，互阮会当更加有机会伫接续教会卖掉了后的即前最后一摆的邀活礼拜，阮含社区或者的里民将近20个人，阮开始做邀请，嘛邀请因来认捌大桥教会甲福音的事工所以这是阮最后一摆邀活礼拜迄段的时间，邀请这个里民做伙出去，迄摆将近80几名吼。伫迄摆中间了后，阮就接续，马上就来做搬刷，嘛得到上帝引带，互阮伫2020年，阮就找着4个月了后，找着即马伫大桥5街，也就是大桥国中、大桥国小以及南台科技大学的中的所在吼，一个新的徛家厝，即个徛家厝伊本身是一个透天厝，嘛互阮会当伫即个所在得到真好的造就，也就是每一个兄弟姊妹。对原先礼拜堂的后壁面吼，即徛讲台后壁面是厕所吼，所以整个来做改变，互阮伫整个的空间会当来做使用所以这是阮即马即马的位置，阮已经起好已经使用2冬的时间，所以即马阮嘛是继续伫教会，无论是事工以及福音的推展，阮期待新的所在，上帝要互阮有一个新的异象。也就是互阮的教会会当成做一个无像的教会，也真实会当将福音来传出去带出去所以这个所在，虽然抑阁是一个并毋是介完整真好势的所在，但总是阮凡事拢伫感谢中间，上帝拢互阮有教业通好用伫今仔日的中间，阮嘛有即个义卖品，期待咱会当兄弟姊妹会当做伙来互阮关心甲奉献。这是阮的礼拜堂。感谢主 ，PPT 帮我放回去上帝真疼咱，哥林多后书第4章第70到第90安尼讲，不过原是土造的器具，内面有宝贝，要表示迄个至大的气力是属于上帝，毋是对阮出来。阮常常拄着逐款的困难，不过毋久无克服；拄着绝境，毋久无绝望；受着困迫，毋久无受放杀；受拍倒，毋久无抵到死。PPT 帮我转过去。圣经的话，互阮真清楚知影，大桥教会并无因为2019年阮原先要买的所在
看会到，但是阮将具体的教会甲伊卖出去了后，嘛得到民族路教会，因为阮的产权是民族路教会，所以迄段时间嘛正式互阮大桥教会，无论产权，无论整个应该面对的问题，阮拢来做一个彻底的处理。伫迄个过程的中间，当然每一个会友拢有一个足深的感触，就是对无到有所体会到，上帝是大大赏赐恩典的上帝。阿门。伫阮的中间，阮体会到，阮嘛真清楚知影，亲像圣经在所讲，阮是土造的器具，但是因为阮内底有一个宝贝，是要表示迄个极大的气力是对倒位来，是对上帝来。所以圣经的话，保罗咧讲起，互阮明白知影，阮并无因为阮常常拄着逐款的困难，阮拄着绝境，阮拄着困迫，阮拄着拍，阮拄着这困难的时，阮并无被气散。上帝爱阮知影，阮是上帝所疼的囝儿甲儿女。所以兄弟姊妹，大桥教会伫经历这个疫情的中间，嘛拄啊好咧见证的中间，上帝并无互阮这兄弟姊妹递到软只，反倒搁较臃肿。所以兄弟姊妹，咱的台湾是毋是嘛是伫这个过程的中间重新徛起来？阿免。但是咱的信徒咧。咱的教会信徒咧，咱爱有一个开阔的心境来去看待咱所咧面对的世界。所以兄弟姊妹，甲你边仔兄弟姊妹讲，你着爱诚做上帝好搁尽忠的同工。你着爱诚做上帝好搁尽忠的同工。今日的圣经节，以赛亚先知伊讲，着开阔你步边的地。放大你徛起的帳幕，唔通限定。这个限定是啥？这个限定，我感觉伊是一个软体部分，叫做眼界甲目标。后壁伊讲到，要牵长你的手，坚固你的脚啊。这代表是一个做法、方法的改变。当2007年，我去到伫大桥教会，当遮的同工甲我讲，牧师，你等下来吼，我先甲你讲一下好啊。免得吼，你搁行几6冬的路吼，较来想讲教会需要做啥物。我讲安尼哦，啊无你讲看卖。当伊讲到要见长的时阵，我讲安尼咁好，我等下来吼，大家拢无介熟悉吼。教会起造其实重要毋是硬体啦，重要的是内底人的本质啦。所以我个迄当时就甲同工讲3万只，我等下来，互我熟悉一下。当2018年，当开始有兄弟姊妹甲我讲，牧师，我可能爱甲你请假1个月。我讲是安怎？伊讲我泌尿道吼无介方便，因为咱的教会礼拜堂讲台后壁面是厕所，所以我讲啊无安尼啦，你若有要方便吼，你甲同工讲者，啊同工举手我就知影，啊你就带伊直接，你就直接行讲台去后壁。伊讲安尼咁好，后来伊嘛无可能安尼做啦。那换做咱应该嘛袂袂爱。所以伫迄个过程的中间，我开始拄到侪检菜伫硬体顶面需要做改变的困难。所以我甲上帝求讨讲主啊，这若是你要为阮备办的，请你来甲阮开路。2019年的新春的礼拜的时阵，前一日我着脑膜炎。迄当时我咧想讲新春了后的好会，阮着准备要鼓励所有的兄弟姊妹做伙来关心大桥教会的建堂。伫迄中间，我拄着即个脑膜炎。脑膜炎对我来讲是一个真重要的一个异象。为什么？因为14当前，我伫台中大传中心，我发生车祸。迄当时我连续2冬的新春礼拜拢是脑膜炎，所以我真清楚知影13、14冬了后，我佮拄着相款的代志，我知影这是上帝要甲我讲话。所以迄当时我就停落来，我讲兄弟姊妹，同工啊，教会要建堂的代志，请恁先去处理。到底大桥教会产权是毋是属于咱家己本身的当业哩？迄当时后来阮就开始处理。2019年的7月份，民族路教会因也开会员和会同意，互大桥教会来做起造。所以伫整个过程的中间，互我看见，亲像以赛亚先知伊特别要甲遮以色列百姓甲因讲，以赛亚书这本册卷会当讲前半段咧讲起犹大国历代王朝因偏离上帝的心意，至到伫周边的列国来扩展，所以因必须得爱宣告公义审判的上帝要亲自搁一摆掌权的异象。
后壁段咧讲起，是咧讲起上帝恩典的拯救。以爱遮的选民定心，着爱明白，期待因知影上帝要为因带来复兴的结果。所以我真清楚了解，当上帝互阮经历着遮个事，绝对毋是偶然的。兄弟姊妹，你一定有拄着侪人生所拄着的困难经历，但是你一定嘛咧想讲主啊，到底你互我拄着遮个代志，你要爱甲阮讲啥物？以赛亚先知伊嘛相款要甲遮个新的一代被掠的百姓，重新互因明白，这新的一代啊，因可能袂记得因的祖先、因的爸爸妈妈、阿公阿嬷，过去上帝安怎带领因出埃及，经历迄个苦难，伫旷野40冬的中间，重新搁一摆应允，互因一个新的迦南地。所以兄弟姊妹，上帝要意爱咱，毋简单会当进入迦南地。上帝嘛要搁一摆带领咱的生命，重新倒转到伫上帝面前来敬畏上帝。所以兄弟姊妹，甲你边的兄弟姊妹讲，大桥教会的募款，毋是要讨钱。大桥教会的募款，毋是要讨钱，阮是要见证上帝安怎样伫伊的殿的中，带领伊的选民重新放伫一个新的意象。互阮真清楚知影，阮着爱过着什么款的生活。所以上帝互阮伫新的教会，阮就开始有一个异象的起造，就是教会着爱开始建造一个会当搁生产的工人，就是每一个信徒袂当搁亲像我干那礼拜尔，我着爱伫礼拜中间去重新去体会，我是毋是备办好要来做传扬福音的事工。所以兄弟姊妹，一个真正的基督徒，伊一定爱有一个好的教会生活，阿门。爱有好的教会生活，就是啥？就是爱逐礼拜着爱守主日嘛，对无？所以兄弟姊妹，我甲每一个兄弟姊妹讲，咱着爱重新来起造教会，咱着爱备办好第一项真要紧，咱着爱掠耶稣基督做咱生命的中心。每一个基督徒拢着爱用耶稣基督做咱属灵生命的中心。伊伫上帝面头前，自然伊的生命就会充满着使命甲热情啊！兄弟姊妹，甲你边的兄弟姊妹看3秒钟哦。我会记得吼，我会记得之前我捌牧会一间教会，我讲请你甲你边的人看3秒钟，甲伊讲寡话吼。私底下吼，我接到一封批啦，这封批信甲我讲，牧师。我来教会吼，是要来听你讲道的啦，毋是要来听你甲我讲，叫我做啥物代志的。我咧哪想哪怪怪的。你来听我讲上帝圣经内底真理话命话，但是当我邀请你，你边的人看一个，敢看3秒，你就无愿意看。这代表啥？你敢知？有当时咱讲平安咯，哦平安咯，无热情啊。无温暖啊，无迄种感动啊，兄弟姊妹，咱真做主的选民，咱的内底就耶稣基督的疼，咱会知影，咱咧面对的是咱家己的生命，是毋是有真实互耶稣基督的救赎，互咱的生命重新得到改变。所以爱掠耶稣基督做咱生命的中心，你爱不断去体验上帝真做老爸的权柄。就是创造咱的生命，伊是管理咱的生命，所以我有讲着，当我每一摆我若伫咧脑膜炎破病中间，我去思考讲主啊，你着去留我活命，会当继续为主你来做工啊。所以兄弟姊妹，哥林多后书第1章23到20安尼讲，上帝应允无论是偌济伫基督，拢是安怎，都是是的。都是阿门的，对吧？借着伊实实在在是阿门的，是要叫上帝因为咱来得到荣耀、荣光。所以兄弟姊妹，咱的生命有因为上帝的福音、上帝的真理、上帝的疼到因为咱来得到荣光。那有的话，甲你边像这露出你灿烂有爱的微笑啊！福音要传。我认为足简单，第一项，你就是用你的笑容去感染你身躯边的人。
即马即个世代有真侪人袂爱用笑容，拢是用欺骗、扭曲。你看新闻吼，你若认真去看，你会去迄个啥白贼话吼，去怪去哦。即马是诈骗的时代吼，真的，你若无有智慧吼，你真容易向骗去。所以兄弟姊妹，伫基督的内底是要坚固咱的生命，互咱会当被受割抹，是上帝甲咱割抹。所以咱每一个人，咱拢有属灵的印记，属灵的印记就是凭据啦。所以基督徒，咱听道理。敬畏上帝，亲近上帝，咱爱明白知影到底我的生命是毋是有改变。所以咱知影，这帮球有规则对无？吼，咱拢知影迄个规则。但是如果咱若永远无想要去了解这个规则，安尼咱就是啥？咱就是一个观众。啊，圣经呢？圣经敢毋是嘛安尼嘛？虽然听圣经，但是你无愿意成做一个门徒，你就是永远是一个啥？会友尔。你毋是主的门徒。你虽然是东门教会、大桥教会，你成做一间教会参与这个信徒，但是你讲你是信徒，你讲你是主的学生，这人一看就看有啊啦。对倒位？对你有军队无？所以兄弟姊妹，咱唔简单了解圣经的道理，咱嘛着爱实际上去甲伊行出来。咱若报名成做一个球员。咱若唔知影什么叫做团队的精神，咱就永远拢伫个人的主义的内底，无法度通互一个球队安怎，无法度通互伊得胜赢这个比赛。咱若对家己的心意咧行，无愿意违心，安尼咱只不过是边仔伫遐咧自夸，哦，我足牛。兄弟姊妹，如果咱的生命咱嘛无真实来去求讨上帝爱咱有的生命阳光。兄弟姊妹，咱的生命拢一直是咧贪恋这个世界，所以兄弟姊妹，我认为一个基督徒，咱着爱去敲找，到底咱的教会有诚做一个梦幻队伍无？什么叫做梦幻队伍？人也听到讲东门教会哦，今日我听到这个刘老师哇，欧根在弹落去，哦，震撼！我有一个感动，我讲等下要甲阮的 keyboard 手，即摆敬拜团真多吼，甲阮的敬拜团的这 keyboard 手讲，我们现在换个欧根音乐吼。让每一个信徒都能够安静心下来，那真好。兄弟姊妹，一个团队不是干那某一个团队因作用，要紧的是所有的兄弟姊妹，咱同齐来起造一个臃肿的教会。第二项，我邀请每一个兄弟姊妹，咱伫诚做一个属灵的基督徒，咱着爱伫圣神的引出来内面来推展教会工作。兄弟姊妹，不是干那参加，咱着爱用心。用圣神的气力来，互咱来成做上帝爱咱成的事。一个真有名啊，这个基督教妇人安息日会的这个女性的一个领导者怀爱伦，伊伫历史上伊捌讲过一句话，伊讲基督徒的人生毋是旧的生活的修正甲改良啊，乃是本质的变化。爱对私心的罪恶看家己是死的。然后用新的生活来甲取代，这种的变化，才是只有靠着圣神的进行，才有法度通完成。所以，甲你边仔兄弟姊妹讲，愿圣神感动你的心。每一摆，我若咧为着兄弟姊妹祈祷，我就讲圣神啊，请你来，请你感动我的嘴，感动我身躯边的这个兄弟姊妹。阮毋是照着家己的心意。是要照着上帝你创造阮的形象的心意来改变阮的生命，恳求上帝来改变咱。第三项，一个基督徒，属灵的基督徒，伊必须要伫生活的生命中间取得一个平衡的位置。兄弟姊妹，以赛亚先知甲这以色列百姓讲，是因为因对着这个世界环境、国家，因在生活。却袂记得要安怎样定心倒转去到伫上帝所起造耶路撒冷城来起造迄个所在来敬畏上帝。我感觉每一个人伫咱的心内，咱拢得爱带领咱厝邻身躯边的亲人朋友，带领因的生命倒转到伫上帝面头前，成做一个上帝所欢喜的生命甲行日。兄弟姊妹，圣神的气力是爱咱的生命爱取得一个平衡。就是互咱的生命会当有气力面对咱生活的压力，
咱知影这压力的公式吼，叫做正向力除以面积啊。啊，这个正向力是啥？咱每一个人拢有压力对吧？拢有爱面对的问题对吧？如果这个问题若干那我一个人咧面对啦，吼，你会安怎？你的压力足大。这个压力干那你一个人咧面对。举一个例，我有4个囡仔，一个囡仔我还可以使，两个囡仔，好像有一点累了。第3个囡仔有较忝啊。第4个囡仔我习惯了。这是我家己，但是我看我的太太无共。我甲我的太太一开始我咧甲伊分享，我讲你著生到第4个，你搁较艰苦，较轻松的，放较轻松的，伊拢甲我认的。伊咧讲啥物？伊咧讲你也无陪我啦，你敢知影我的心境是啥？所以兄弟姊妹，咱伫教会内底，咱有真侪属灵的同伴，阿免。咱有当时讲，牧师啊，请你为我祈祷；某咪人啊，请你为我祈祷。这叫做分担，这叫做面积。面积，你若家己较侪人知影你所面对的这个正向力，分母若变大，压力就安怎？就变小。所以，甲你边仔兄弟姊妹讲哦，邀请你参加教会的聚会，参加教会聚会甲活动哦，吼，小组。团契兄弟姊妹，这拢真要紧。咱伫教会内底唔单单是礼拜日来参与聚会，咱着爱鼓励咱家己，吼设定一个目标，讲我会当做伙来参与。今日咱伫教会外口面有教会大桥教会的预备品，我嘛邀请阮的同工，吼每一摆阮也牵阮的长老出来做预备。阮的长老真无用，等下吼我礼拜煞我。牧师吼，我无方便伫咱的外口后壁面甲咱请安，我会伫边仔即个所在，吼，含我的同工做伙来分享阮遮的物件，期待咱会当做伙来甲阮分担大桥教会所面对的困难。你若顺服甲配搭，大家就会快乐。你嘛安怎？你嘛快乐啦。你若无愿意顺服，无认同，大家就无快乐啦。甚至呢，你嘛袂快乐。你若离开小组甲教会，大家恢复快乐，你就安怎更加无快乐。这是我体会，我诚做一个牧师，有当时会友若甲我讲，牧师啊，啥物人离开啊呢？我就是体会到这事啦。我咧体会讲，咱着爱伫教会伫上帝面前。学习做一个有顺服的生命，会当甲咱的教会牧者同工做伙来同工，甲咱的耶稣基督做伙同工。上帝互大桥教会，互阮伫建堂的中间体会3项事。第一项事，当阮开始要起做的是，阮经历着生命的修正甲改造。会友甲我讲，牧师，咱要建堂吼，要开始吼，无钱吼，有会友走啊呢。我讲走啊，无要紧，无咱就甲关心，佮甲伊邀请吼。生命爱修正呢，要建堂吼，大家拢袂爱啦，因为安怎？爱开钱呢，吼改变呢，吼。所以伫迄个过程的中间，上帝互阮经历的就是生命的修正。生命若无修正，伊无法度通堪人、堪主所爱咱去用听的行动力，安怎？甲人建立迄个和睦的关系。所以你会想讲一个人是安怎？伊无法度堪一个人做一个相听和睦的关系，往往是因为伊的脾气改袂掉啦。所以咱若有印象吼，你会发觉讲恁厝邻另外迄个同伴吼，你安怎甲讲吼，就讲袂听，有无？你安怎甲伊讲，着安怎做较好，伊就是听袂落。因为啥？因为他的生命里面的本质无被修正。所以兄弟姊妹，咱来为伊祈祷，为着做咱的生命无法度通堪人做伙同工的代志来祈祷，求上帝互咱有气力，甲耶稣基督、甲咱的主上帝三甲同工来起造教会祈祷。所以兄弟姊妹，当咱的生命若有法度进入和睦的关系，被修正，被开始相听，你最后你就会领受一个叫做领受意象。会当帮助人的生命去改造啊！所以兄弟姊妹，这就是一个领袖，每一个信主的人，咱拢需要学习的。
这是意象，这拢是思想。亲像咱今日所看的，咱看这个圣经在内底所讲的，咱要将这个丈八安怎，要甲伊放大，这是一个意象。啊，要安怎做？要安怎做？生命修正吼，爱考验你的信心呢。亲像他拄仔牧师讲，请你边的人讲吼，你咧考验你的信心。我较无爱咧。年纪比我较细汉的牧者，你徛伫讲台顶吼，你讲话较大声哦，我较无爱咧。兄弟姊妹，我一直咧考验我的信心。每一摆，我的妈妈若咧甲我讲，你毋通对你的爸爸用迄个口气、用迄个脾气咧讲话。我讲啊，阮爸爸教出来囡仔，我当然安尼啊。我咧回想。但是我嘛回想着，我的爸爸捌甲我讲过一句话。我的厝邻过去有饲羊啊，吼，阮爸爸搭这羊条啊，吼，拢安尼无介悬啊，吼，为着吼，我毋知啥物原因，我着爬起来咧饲羊的时阵吼，拢叫迄厝遐讲着吼。我爸爸，你起这哪无爱起到较悬的啊，较通风的啊？伊讲吼，你着毋捌。我若起较快、起较悬的吼，第一我伤本，第二风愈透，羊会寒着。第三，你人生较悬吼，爱较谦卑的。咱人若徛伫悬的位置，是上帝稳定赏赐互咱，咱着爱更加安怎？爱屈了谦卑。亲像上帝若要互你更较丰富的产业，是要互你有管理，知影你有管理的智慧，你会当将无到有，将1变到10到100，更较侪。但是上帝爱咱管理，甲你边的人讲，咱着爱分享，咱着爱分享。所以兄弟姊妹，上帝真深互阮体会生命真要紧的功课，就是互阮不断去做突破。这是阮大桥教会自起好伫教会咧起做的新的所在的时阵，疫情的中间，阮有遮个学生是国中生吼，阮教会无青年嘛无遮个囡仔真少。所以上帝嘛开始将这个囡仔带入来，阮嘛伫迄当时开始了，阮就升入即个青年的小组聚会即马嘛是平均聚会拢一定会当到7、8个吼，嘛真感谢上帝毋若关心这个细囝青年，嘛互这个青年因的爸母有机会熟悉教会，所以这个学生因嘛真意爱，会当参与伫教会，无论是敬拜团。无论做这个事工，因拢愿意来做学习，来互因做培育，嘛互因无论是伫学生的时阵，就要学习主者，做好的礼貌的培育，互因的生命会当更较成长。所以，阮真感谢上帝，互阮伫教会无到有的中间，真正体会到，咱若愿意去分享，愿意去奉献，愿意将上帝所托付互咱的使命来甲伊分享出去，然后去教导比身躯边的人。上帝要互咱的产业会当哪来哪丰富，所以上帝互大桥教会，互阮伫困境的中间学习。只要你毋知影要安怎行的时阵，上帝爱咱着爱去听伊的声，顺服伊的心意，然后上帝就要将迄个更较丰富的生命、甲平安的稳定赏赐互阮。所以兄弟姊妹，伫阮每一个信徒的中间，阮拢去体会圣经内底罗马书8章24节到25节。咱所相信的这个5望，你感觉你看会到未？你敢看会到？看起来敢若看袂到，对吧？这5望嘛，盼望、希望，好像都是凭空想象的。但是圣经内底有咧讲起这个5望的意思。第一讲，因为咱得救是对5望，若是已经看见的5望，毋是5望啊。所看见的什么人？要甲咧5望伊啊，爱了解无？所以基督徒咱拢咧讲5望，但是咱讲袂出5望啊。你会感觉身躯边的人伊会看有哦。你讲疼，我对你身躯顶咧看袂到疼。你讲信心，我对你身躯顶看袂到信心嘛。意思就是安尼。所以兄弟姊妹，保罗伊讲，独咱若5望迄个所无看见。咱就爱安怎？吞忍听候。所以兄弟姊妹，上帝互咱的人生拢会拄着侪无相款的困难。上帝期待咱
咱着爱不相时来鼓励家己，顺服上帝圣神的心意。咱做伙来起造。咱甲咱的牧师、老牧师，我有当时看见伊今仔日我头拄仔知影，伊比我搁较少年啦，71年厝。但是我看见伊是真勇敢，在面对，因为阮的时代是一个足敢讲，嘛足敢去挑战的时代。我认为咱在座的兄弟姊妹拢真拢是年长者，咱嘛有真侪期待当改变的事。牧师期待咱会当为牧师、为教会的正当讲中集，用祈祷、用上帝的心意来敲找，到底咱要安怎做伙来起造上帝的殿。大桥教会阮对起初阮即个玉井合作社借即个1500万，然后阮教会卖掉兴民族路教会因的教会发展基金，了后阮着整个来开始对900万就来开始做起造。阮原先干那200万的所费，通去做教会建堂，但总是上帝带领，嘛，互阮已经兴甲剩570几万吼，嘛期待咱大桥教会人数无济，阮干那40-50个人，但总是上帝互阮会当伫即个过程的中间体会上帝满满的稳定。教会起造要紧的是咱爱去做福音的工作，就是将福音带互搁较侪需要的人。互人会当认捌即个真宝贵的福音。阮伫外口面吼，阮有即个同工，也是阮的一个长老，伊的先生陈默大哥看伫遮，陈默大哥吼，伊好请坐，请坐吼。伊本身80几岁吼，请坐。伫2008年教会要建堂的时，医生甲伊宣布伊着癌症。迄当时伊来找我讲，牧师教会要建堂吼，我即马安尼吼，是要安怎？要做啥物工课啦？我迄时我安静落来讲，咱来做一个祈祷。我讲主啊，生命是在伫你啊！你若要用伊请你互伊有信心甲气力，选择一个上正确的代志，就是奉献伊的生命互你用来回应你你若要留伊的活命，你就甲伊留咧。互伊会当奉献生命来回应你。医生当时宣布，敢若3个月嘛吼，3个月伊即摆还活咧无？活甲好好咧，真感谢主呢。迄个过程的中间，这腹肚这是油化，这毋是迄个一般的迄个化吼，这是伊伫迷茫的中间，上帝互伊看见耶稣的像。伫迄过程中间，伊咧话的中间，有一摆阮去到一间教会，有一个会友。对翁仔某，伊买真侪泡菜，买了讲某物人，请你甲阮支持者吼，买一个这肚真水，油花，一点一点安尼点出来吼。阮即个陈默大哥伊甲我讲，牧师，我耶稣伊的目睭，你用逐款度拢无共款哦。耶稣伊的目睭的每一个位置所看的眼光是无共款的。伫迄中间，我感觉真正，你有机会等下咱出来外口面甲伊看这图吼。伫即个过程，今日敢有炸倒来，有啦吼。伫即对翁仔某的中间，我甲伊讲，你甲阮支持吼，甲阮看一个，看老以来，咱甲阮顾买。迄当时伊就问因翁啦，伊讲翁诶咱买100度，甲放在灶骹啦。我就安尼面悠悠吼，讲我甲因问一声，你要买来放伫灶骹啦？伊讲无牧师，你毋知影。我讲买100度放灶骹，意思讲，因为阮逐摆咧食饭吼，我的翁阮翁仔某拢咧冤家啦。我期待买100度吼，互我的翁吼，若冤家的时阵，我就甲伊讲，你看耶稣，耶稣咧甲你看，你着注目看耶稣。后来我去到另外一间教会义卖，嘛有一个嘛有一对即个青年吼家庭，伊嘛听了吼，伊讲牧师，我嘛要买100，我要放在客厅。我讲啥啦？你要放在客厅？咱就知影，伊讲阮翁拢逐工拢咧看即个电视节目吼，政论节目吼，伫遐讲甲上气甲啦。我来上气甲伊讲关起来，关起来，读圣经啦，祈祷啦，莫伫遐看迄政论节目看甲咧上气甲啦。兄弟姊妹，真正，咱伫生活上有真侪时阵，咱袂记得注神看耶稣，所以真期待咱会当常常伫生活中爱注神看上帝，爱咱所看的事，就是教会是上帝的殿。咱是上帝耶稣基督的肢体，
主耶稣基督真做咱的头，主伊要带咱去倒位，咱就常常安尼来思考。这嘛是台中的搬顶教会吼。阮嘛是无去遐募款，但总是有一摆阮去甲遐做生活营，因为教会嘛真支持，甲阮关心。伫咱的生命中间有一个真要紧的生命观，就是上帝一直咧用伊的话语咧引带咱所爱行的路。有一个故事安尼讲，有一个船长伊咧开船，后来伊看到一个亮光来，这个故事敢才有人有听过？这个故事安尼讲，这个船长伊看到一个亮光来，接到一个信号，甲伊讲：某某人，请你甲你的船小可刷一下。伊讲无啊，我当过去嘛是一个开军舰的军舰长虽然即马是开这渔船啊你啥那凭你啥物人你凭啥物叫我刷船啊？伊讲你报名来，后来这信号佫来啊，信号来，我甲伊讲我是啥？我是灯塔。你若无要煞你着安怎？你着崩壁啊！兄弟姊妹，咱的生命常常咱咧想讲，主啊，你互我一个亮光，互我看见我要安怎样来行。耶稣基督嘛咧讲啊，讲我是世界的光，就跟我的人就无伫黑暗的中间来失落嘛。所以兄弟姊妹，咱常常咧想讲，主啊，互我看见迄个光，我才要行，我才要改变。甚至嘛，佫有人讲我看到光，我佫无啥相信的呢，我要听见迄个声呢。兄弟姊妹，有当时咱就亲像即个舰长共款，咱听到迄个声讲，请你刷一下啊，改变一下啊，咱就无愿意。兄弟姊妹，如果你若无愿意，有当时咱的生命就亲像安怎？你若连看见光、听见声音，你拢无要变，咱的生命往往真正会面对真大的困难。所以圣经内底马太福音书6章21节讲：你的财宝若伫倒落，你的心就伫倒落。你感觉即句话耶稣讲的敢有问题？有问题无？我认为有问题。这是10几年前，我认为有问题。10几年前，我的妈妈伊摕一笔钱，请我摕去台中的所在去帮衬教会。我甲伊讲好，我囥在身躯边。一直到我发生车祸了后，恢复1冬过了后，我阁接到即个我妈妈甲我提醒讲：我摕了钱互你，你有摕去教会去帮衬无？我妈妈，你放心啦，若迄教会有需要我会甲因斗3工啦。但是我看见因的周报内底迄后医生、后地主迄看起来拢袂歹但是我看因奉献拢也无甘啊。我用我的角度去看，所以我迄笔钱拢囥在我的身躯边，拢无摕去奉献。后来无偌久，因为我发生车祸了后，我接到一通电话，甲我讲：吴生，你伫网络有买一个300块的物件迄钱无入来。我讲来使，我甲你买物件也无钱欠人，安尼袂使，我就赶紧去做操作。操作了300、600、1200、2400，斗无去的时阵，你会着急的。后来咱拢知影发生啥物代志被诈骗了。迄当时我所有的身躯边的钱，包含该奉献的钱，拢无去啊。你的财宝伫倒落，你的心就伫倒落。迄当时我认为耶稣讲的应该是你的心伫倒落，你的财宝才伫倒落嘛，对无？咱要买物件，敢是嘛呢？我想要买啥？我的心伫倒落，我的钱较安怎？较摕出去嘛。今仔日咱坐伫这个所在嘛，相款。我看无书，你安怎讲？看会感动我无？兄弟姊妹，我认为一间教会是上帝的殿。咱若看见侪需要，咱就爱去甲因帮助。阮的同工嘛咧讲，牧师，咱教会伫募款的期间，你认为咱的教会其他的单位，若纪念主日，敢搁爱互因来？我认为我讲爱，因为上帝赏赐互咱是教也咱用的，阿免。所以兄弟姊妹，即句话我就无搁再怀疑，因为我相信。迄当时我若将这个钱奉献出去，总比互迄诈骗的较好吧？敢毋是？兄弟姊妹，就是安尼啦，无啥物，没有不二，没有其他法门的啦。上帝爱咱做的产业，
钱银，咱就是做奉献关怀。有需要的，咱就去甲因帮赞。当咱不足的所在，会记得敲找上帝的心意，你着爱做好的管家，求上帝互你更加丰富。圣经哥林多后书内底嘛有讲起，多种的怎么样？多收，少种的少收。后壁靠有迄句话讲啥？甘心乐意的给予，怎么样？上帝最喜悦，对不？所以兄弟姊妹，有真侪人讲牧师，咱无共强迫的奉献啊！我讲唔对。圣经内底，咱拢干那咧用甘心乐意的奉献，是上帝所欢喜的。但是咱无去看到圣经在头前迄句：少种的少收，多种的多收啊！各位弟兄姐妹，当我们愿意付上生命的代价奉献给上帝，神就会大大的赐福我们。愿上帝帮助咱，因为上帝互每一个听伊的人，亲像哥林多前书2章90所讲，上帝为着听伊的人所备办的，是目睭袂捌看见，耳孔袂捌听见，嘛是你的心袂捌想到的事。最后，我要用一首诗歌，这首歌曲是英文歌啦，但是有歌词。这首歌《You Raise Me Up》是一首非常真好听的歌曲。这条歌曲，伊咧讲起小声一点这条歌伊讲起，当咱人伫艰苦、灵魂亚神的时，当咱麻烦来的时，心沉重的时，咱有一位主咧帮助咱，咱拢有一位上帝咧听咱。当咱愿意伫主的面前，三甲会当来敲找上帝的心意。我相信上帝会帮助咱、鼓舞咱、帮助咱、提升咱，互咱更加有智慧来做主美好的工。多谢。音量再多一点，再多一点，音量再多一点，谢谢。When I am down and oh, my soul so weary, when troubles come and my heart burden be， 帮我换过去影片。When I am still and wait here in the silence until you come and sit a while with me。You raise me up so I can stand on mountains. You raise me up so I can stormy sea. 音量再多一点哈。I am strong when I am on your shoulders. You raise me up.To more than I can be。 大桥教会不是我的教会，大桥教会是上帝教会，是上帝的殿，也是咱的教会。上帝教会期待咱每一个人，只要你参与，只要你愿意，上帝拢有份伫这个中间，互咱的生命有份享受到大大的祝福，帮助咱，愿上帝祝福咱。互咱三甲有份会当做伙来去做上帝工。音量还有，音量再多一点哈。You raise me up so I can stand on mountains. You raise me up to walk on stormy seas.I am strong when I am on your shoulders. You raise me up to more than I can be. You raise me up so I can stand on mountains.You raise me up to walk on stormy seas. I am strong
shoulders. You raise me up to more than I can be. You raise me up so I can stand on mountains. You raise me up to walk on stormy seas. I am strong when I am on your shoulders. You raise me up to more than I can be. You raise me up to more than I can be。愿主鼓舞咱，愿伊的灵感动咱，愿伊的话来亲自帮助咱。咱做伙同心来祈祷，天父上帝，当阮用听主你的心，诚心来敬拜你。恳求你用你宝贵的双手来扶持阮卑微小可的性命。阮拢是上帝你所拣选蒙恩的儿女，但愿阮的心灵伫今日拢同齐活出生命新的境界，也是因为阮的心境的开阔改变，也要为阮所徛起的厝、教会、生活、工作带来丰富的生命的产业甲平安。喜乐做美好的见证。愿阮伫今日看见主你所设立的大桥教会，伫圣神的引出内底行出一条新的道路。虽然伫人所看是一条极其困难的道路，但在你来看，却是一条蒙恩受祝福的道路。愿阮的心学习满心感谢你，愿你加倍的灵也帮咱祝福。伫东门教会老牧师甲因的家庭正中集正兄弟姊妹，互阮三甲伫过去到今，阮拢会当成做上帝你所拣选的百姓。愿你帮助因，互因伫即个都市的内底成做美好的祝福，互因毋若利益伫遮正人，嘛因为因所传的福音来利益伫上帝你的国度。愿上帝你帮助阮，互阮常常抱着靠主得胜的生命、丰富的生命来祝福教会、祝福阮身躯边的人。恳求你引带阮，继续引带阮头前的道路。愿上帝你嘛祝福伫在座兄弟姊妹心神有野咱的，恳求上帝你亲自为因排解，为因来引带一个新的道路，互因学习伫主你的面前认罪悔改。互因伫主你的面前学习交托仰望上帝，阮拢相信上帝你要为阮所备办是丰丰富富，超越过阮所想象。同心祈祷，靠主耶稣的名来求，阿门。让三甲的灵性诗377首，鼓舞大家敢奉献。
咱要用奉献来回应上帝的听。请起立。咱来看几项教会消息的报告。第一项，咱圣经学堂拜三的进度进入到士师记第5章的后半段19节到31节，欢迎咱会当踮伫线顶做伙来读上帝的话语。咱来看第二项的消息报告。今仔日咱感谢大桥教会吴牧师来到伫咱中间分享上帝的话语。也愿咱特别踮伫侪奉献，甲大岛中间共同来支持大桥教会的事工。今仔日除了吴牧师以外，阁有咱大桥教会有一寡会友来到伫遮，咱请因拢做伙徛起来，咱做伙拍拍来欢迎因，好无？有诶踮伫外口咧备班吼，等下礼拜三以后踮伫正边遮有因的仪备，嘛请咱会当踮伫支持的过程，咱做伙来兴旺上主的福音。好，过来咱教会8月份的洗礼的日期是8月头一个主日，所以见若你有意愿要接受洗礼、健身礼，也是小儿洗礼的，咱会当开始来办公室这边来报名。欢迎咱有意愿要接受洗礼，当赶紧来报名，通互传道部这边来安排这个洗礼课程的时间吼。好今仔日嘛一件事，甲大家报告，就是张干牧师的爸爸踮伫6月12迄天亡主稳掉吼。所以因会踮伫过来这礼拜的拜六下晡2点踮伫因的母会潮寮教会来举行告别礼拜，嘛请咱踮伫祈祷中间特别来关心因为张干牧师的爸爸其实是一段时间会失智。
2、3礼拜前就已经病危送到伫病院中间，后来有好转出院，转到家己的家，毋过前几日医院状况毋是介理想，所以嘛邀请咱踮伫祈祷中间特别来关心张干牧师的家庭吼。好，过来韩云踮伫对，韩云踮伫后壁，韩云踮伫拜六下晡要甲 Nick。因要做伙踮伫大礼拜堂来举行婚礼，嘛请咱通做伙甲因恭喜，祝福踮伫因所要建立即个新的家庭中间。所以也踮伫遮，邀请咱大家有一段时间为着张干牧师的家庭来祈祷，请咱同齐开喙，为着因的家庭，咱同齐关心甲代祷。主管的上帝，当阮来到伫你的面前，也特别为着教会中间济软弱的人献上祈祷。主，你也呼召牧者踮伫教会中间陪伴照顾济兄弟姊妹。现在当张干牧师因的家庭拄着困难的时，愿阮也常常踮伫祈祷中间扶持固守。愿你特别甲张干牧师因整个家族三弟弟。特别踮伫这几冬中间，妈妈大生离开，现在主你也调伊的爸爸到伫你遐，在伫因的家庭真正有足侪伤心、目屎甲毋甘。愿主用你的神充满因，祝福因，互因踮伫即段无简单的过程中间，体会上帝你的固守。互因踮伫困难的时阵，犹原看见上帝你用你的光来光照因。也互阮众兄弟姊妹会当三体踮伫祈祷中间共同来祝福，愿主你的神甲张干牧师因整个家庭三弟弟，成做因的快乐，成做因的安慰。互阮也继续见证上帝你的疼，充满踮伫阮整个信仰的团契中间。感谢你，互阮踮伫遮三体为着因献上祈祷，靠耶稣的名，阿门。好，今仔日有几位新来的朋友来到伫咱中间，头一个是对中华英福教会来许静怡姐妹，毋知踮伫啥物所在，踮伫遐咱欢迎伊。好，请坐。过来，阁有小郑老师的孙仔，这是郑文信甲陈郑天信，歹势，郑天信甲陈明月，小郑老师的孙仔踮伫，也是道正老师的孙仔。好，咱欢迎伊。好，咱礼拜三会当继续交易甲分享。本周的经句是以赛亚书64章第2节。我先读一遍，小等咱搁线接读2遍。着确定你的大的布片的地，着甲你的布抽互开，毋通限制。锁着空互紧绷，圈仔着拢顶互调。以赛亚书64章第2节，咱做伙坐声，着确定你大布片的地，着甲你布片的布抽互开，毋通限制。锁着空甲紧绷，圈仔拢顶互调。伊是64章第2节，搁一遍。着确定你大的布片的地，着甲你布片的布抽互开，毋通限制。锁着空甲紧绷，圈着拢顶互调。以赛亚书64章第2节，咱做伙来念上灵的诗388首。阳光拢归予爸上帝，临时后请牧师祝祷。
愿恁伫众人的面前，伫上帝面前，诚做上帝所呼召的百姓，出去为主做美好的见证。愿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以及圣神的相通，常常甲咱众大家三甲伫地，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免。请坐。
我